送春，唐，白居易。3月30日，春歸日復暮，惆悵問春風。明朝應不住，送春曲江上。卷卷東西顧，但見撲水花。紛紛不知數，人生似行客。兩足無停步，日日進前程。前程幾多路，兵刀雨水火。盡可為之去，唯有老到來。人間無避處，感時良為已。獨倚池南樹，今日送春心。心如別親故。